八仙呢？哦，这是八仙呢。蓬莱啊，蓬莱仙道八仙会。哦，这是心灵的镇南殿，镇南殿我讲的，有古王宫庙，二楼宫，神龙大帝，神龙大帝有古王宫庙，八仙会，蓬莱仙道八仙会。哦，你看那个剪莲呐。千年艺术品啊！忠孝节义的故事了。为什么头会晕晕的？哎呀！三跪，要行军哦，功德无量，行军胜寿无疆。卖头壳壳，卖头壳壳。哦，因为才行。因为才行。雕梁画栋，你看多少个艺术品，教宗教下艺术品。天书哈。神皇呢？为什么叫神皇？负重行劫。那善心人士捐款的新建的，由来不易啊。罗上玉皇大帝的圣殿，鞍山行旅啊，叫鞍山行旅。那我们这个国画不错哎，甘夫人啊，急躁吟唱哎，哦，《三国演义》的故事呢，《三国演义》的故事。他的人是叫关公啊，微信记得关公。门神的，没有龙的。我门神也有用龙的吗？门神也有龙的，
哦，龙龙呢？龙呢？嗯，金龙金的，哦，金。加官进禄，是加官进禄。没事没事，谢谢啊。有啊，咱那边有没有网络电视台哦？啊，那边有线网络电视台我嘞。哦。哦，谢谢啊。完了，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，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。哦，这山珍海味，山珍江啊，海味嫩。那你用大天上啊？哦，这叫水，新年啊，新年啊，新年啊，正能电，我讲着。